来，现在可以说说我怎么让你受挫了。秦十月说我感情受挫，石岩自然理解为在他这里受挫。那如果我要说是在别人那儿受挫，可能我得横着走出这里吧。好想把秦十月拖出来打一顿。倒也没什么大事。你看我之前不是误会你喜欢秦十月吗？我可难受了。今天又知道你是跟他一起来秦安的，我难受呀。我现在知道你是他小舅舅了，唉，你看，早说嘛，我就不会想这么多了。哎，现在好了，我的挫折没有了。说的这么情真意切，所以你就这么喜欢我？这个问题问得好，好到可以直接把我安葬了。我确实是个心眼很小的人。不要避而不答，说你有多喜欢我。跟你那个前男友比，是更喜欢他还是更喜欢我？这是什么选项？我能都不选吗？当然是你。我相信你这一次。那什么时候只喜欢我？这个男人占有欲有这么强吗？如果被他知道我是为了报复月星洲，完蛋！这么美的景色，以后怕是再也看不见了。